这是毛主席在朝鲜战争中最后悔的决定。借给金日成三个朝鲜师回国参战，不仅损失惨重，还备受屈辱，让伟人痛失爱将。他们就是四野朝鲜师。他们回到朝鲜作战到底都经历了一些什么？为何最后回到东北的只剩下一万人了呢？在中国的抗日战争和解放战争当中，有一群特殊的朝鲜青年，他们为了抵抗日寇，毅然决然地参加了东北抗联，后来又跟着四野一路南下，一直打到了海南，百战百胜。1949年，四野三个朝鲜师已经扩充到了6万多人。如果他们没有回到朝鲜，也许在1955年的大寿勋上，会有陪着毛主席走过长征的朝鲜将领武廷，还有抗击日寇立下赫赫战功的方虎山的身影。可惜从来就没有如果，这一些将士的折损让毛主席惋惜不已。他们回到朝鲜到底经历了一些什么呢？朝鲜战争爆发之后，在美国的扶植下，李承晚上台，背靠着美国不断叫嚣要武力北进，金日成紧急备战，将朝鲜军扩充了四个师团的装备，并以矿产从苏联换取了三个师的装备。但是这些紧急招募来的都是新兵蛋子，没有丝毫的实战经验。于是他想到了在解放军四野中的三个朝鲜师，于是写信跟毛主席借兵。毛主席早就看出了美国想将朝鲜半岛的烽烟染指中国的阴谋，于情于理都要对朝鲜施以援手。更何况四野中的朝鲜士兵一路跟着林彪从白山黑水打到了天涯海角，立下战功无数，回国参战也是合情合理的要求。于是四野中的朝鲜官兵编成三个师，分别方虎山率领的166师、李德山率领的164师，还有全宇率领的156师。毛主席大手一挥，给这三个师配上了最好的装备，平均每个师拥有轻机枪400多挺、重机枪100多挺、火炮100多门，四野的主力军都没有这么好的配置啊。这三个师回到朝鲜势如破竹，李承晚麾下的伪军和警察部队根本就不是对手，仅用了3天的时间就占领汉城，局势完全是一边倒。要不是美国突然从仁川登陆，金日成当时完全可以一举统一朝鲜。美国为首的联合国军来势汹汹，军备差距也是非常的悬殊。这三支来自四野的朝鲜师作为先头部队是损失惨重，2万多人埋骨他乡，只有2000多人突围与大部的会合，还有7000多人被迫躲进了南方的山区里。3个多月之后，志愿军进入了朝鲜，他们才算遇到了真正的亲人。见到老部队的朝鲜士兵是泪如雨下，他们在朝鲜战场上立下了无数战功，怎么也没有想到没能躲过战后同胞的迫害。1953年停战协议签订之后，四野的这三个朝鲜师只剩下不到2万人了。他们战功无数，按理来说在朝鲜应该得到礼遇的，无论如何也想象不到竟然会因为曾经在中国经历过战火而备受排挤，不仅没有给予相应的战功，还被弃用甚至是清洗。毛主席的爱将方虎山丢了军权，跑去搞起了教育，最终还是没能躲过迫害，含冤而死。在军中威望很高的武廷也被迫坐了冷板凳，最后郁郁而终。将领尚且遭此迫害，更何况是普通的士兵呢？毛主席深感痛心，却也无能为力，最后只剩下1万多名的官兵，他们毫不犹豫地选择回到了中国东北。也许对于他们来说，中国这一片没有歧视和排挤，他们曾经为之奋战过的热土才更加的有归属感吧。最让人痛心的是，不少可以在中国受训的朝鲜将领并没有死在美国人的炮火之下，而是死在了同胞的猜忌之下。